Hello， 大家好，我是秋令。对，没错，假日刚起床啦。相信每一个关注韩流音乐的朋友们都已经看到新闻了吧？曾经被公认为韩国天团的 BigBang。其中里面的成员胜利与摇滚歌手郑钧英的一连串连续爆料事件一一的被查出来，现在几乎都已经变成韩国的全民公敌。起因呢，是因为成员胜利他自己所经营的一家名叫 Burning Sun 的夜店被曝光，里面店内有人对女性性骚扰以及店内有人吸毒的传闻，结果被警方调查出来 ，Oh my god， 事情可大条了。其传闻不只是真的，甚至胜利的夜店里还有在进行羞脸的交易，而且不止这一些，胜利还在2016年自己创办的一家独立公司的经营范围，除了化妆品、房地产、电商、艺人经纪公司之外，竟然还有在进行跨海国际型的羞脸交易的远大事业，试图利用韩国的美色来吸引国外的投资客来投资他们的公司。而且更奇葩的是，胜利不只是羞脸交易的幕后大使，胜利也更是将自己投入在事件当中，以他与韩国的摇滚歌手郑钧英的自创赖群被曝光，里面有许多的羞脸影片，而且这一系列的内幕都还没完全被查出。现在最新消息是以每小时不断的更新。胜利赖群曝光的后续一连串的连环事件，牵扯到的范围可不仅仅只限于娱乐圈而已，同时这也包含了人口贩卖问题、警政黑暗问题、南韩偷拍文化与巨额逃税的问题，这一些非全部的事件统合起来，韩国天团 BigBang 的成员胜利，在一个光鲜亮丽舞台的背后，其实就是一个在做国际型羞脸交易的交易总裁。Oh my god， 谁能想到呢？一个暖男，一个欧巴，一个 idol。当事件一一被爆出时，胜利也意识到了严重威胁，并且在第一的时间内，为了 YG 娱乐和 BigBang 的名声，选择退出了娱乐圈。因此，韩国天团 BigBang 也陷入了5缺1的情况。然而，比较值得一提的是，这一起惊天动地的新闻也让所有的韩国对整个韩国演艺圈的其他艺人重新的好好审视一遍，到底还有多少黑暗的内幕？到底还有多少个伪装禽兽还在舞台上跳舞着？因此，事件的后续有更多的艺人被爆料，有更多的粉丝们因此而脱粉了。其中大部分的 VIP 们更是心碎的说：“5减1等于0。”对这句话的含义，也就是说，5个团体若少了1个人，这就不叫 BigBang 了。看来日后应该是看不到他们合体了。在这里可能有很多糖粉们不知道，所以我都先提及一下。韩国和其他国家比较不同的地方，就是对于性侵方面的问题和女性价值观平等的问题，韩国可是非常的重视。相信大家都一定看过《与神同行》这部电影吧？《与神同行2：最终审判》这一部韩国票房前3的电影，也曾因为有2个演员被挖出数年前有过性侵的案件，导演怕会因此而直接性的影响票房收入，所以重新砸了10亿韩币重拍这2个演员的片段。从这里就可以知道，韩国对于保障女性的权利可是做得非常好。只要哪个艺人曾经被爆出有过性侵的案子 ，sorry， 他的演艺圈就不能继续混下去了。28岁的胜利这一次所有负面事件被挖出来之后，很有可能会因此在韩国吃上一辈子的牢饭。我没有读过法律系，我乱猜的啦。因为他背后做的羞脸事业真的是太国际化了。这一件事情对于 K-pop 韩流音乐的形象有一个直接性的影响。然而我最担心的依然是队长 GD 权志龙了。BigBang The BigBang Theory 原意为宇宙大爆炸理论，意味着这一个音乐团体将会对于韩国音乐界甚至是全世界带来直接性的爆炸性影响。但是这一起胜利事件究竟会让全世界多少人对于 GD 一手带起的 BigBang 大大的改观？其他的成员胜利的哥哥们的名声，除了太阳之外，应该也会多多少少受到负面的影响。同时，也有网友们说，在 GD 和其他成员去当兵之前，早就已经有在荧幕前数次的公开向胜利说，你的哥哥们已经不在你身边保护你了，你要自己好自为之，不要闯出祸来。结果啊，果然
或许 GD 和其他成员早就已经知道这一些了，又或是他们早就已经料到这一天总会来临。然而，当 GD 和其他成员在当兵回归后，要如何收拾这整个残局，又要如何面对心碎，等待着他们合体的 VIP 铁粉们呢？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里结束喽。另外宣传一下，在3个月前就令我做一部关于 GD 的音乐故事分享影片。如果你是 VIP 的话，不妨就去看一下吧，影片真的很精彩。然而，影片更多的是我对于 GD 的欣赏与崇拜。最后也别忘了，喜欢听音乐故事，你记得一定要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啦。如果因为这一次风波事件而脱粉的粉丝们，别担心，在未来每一个美好周末，都会带给你们更多超好听、超有趣、超有意义的音乐故事，迟早会把你推入别的坑，好吗 ？So 别再伤心啦。那么我是秋令，想追踪更多动态，可以去追踪我的 Instagram。好啦，差不多就这样。那么糖粉们，我们下一次再见喽。